深圳蛇口出海关后，准备坐船去香港。这就是要准备坐的船。听说这个船很慌，希望不要晕船。终于登船了，小儿子睡着了。马上起航，离开了生活30多年的地方。后面的路肯定多少有些曲折。既然选择了，就要勇敢面对。下次归途不知要多久。只能对自己说声加油。